好，来，第一个印象是，非专业车评的，我们这是完全以使用者的角度去。当然我们都会看很多 YouTube 影片，都会抱怨这个自卑架。那我不会，我也蛮帅的哎。那我们等一下来看看，有这个自卑架，我们怎么换挡？其实保时捷还蛮贴心的，有自卑架总比没有自卑架好，对不对？默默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现在停红绿灯，那我们来简单讲一下我们这一次的 Exclusive Manufacturer 这个内装，它有这个钥匙套，就是都跟车子的内装一样颜色。然后我们这个内装是 Cryon， 是石蜡灰还是蜡笔灰，我也不知道。然后呢，我们这一次有加了比较多的皮的感觉，整台车蛮舒服的。然后这个 Alcantara 还是 Restex 我也不知道的，这个 Tempo 好像是原来就这样，哇，真的质感差非常的多。那有一个东西不太一样，这凸起来跟一般992不一样，这是充电还是什么也不知道。然后红绿灯之后呢，我们就会一段爬坡，然后来看看我们怎么换挡。然后可以很清楚的感觉到引擎脚真的是 RS 的引擎脚，那个震动啊，椅背到屁股都有，可是是舒服的。你会觉得说，这个不会假，而不是说用那个油压去把它撑住的那个，这好像是真的橡胶，比较便宜的橡胶。好了，那我们等一下来请默默拍一下换挡。现在是二档，其实你再把手这样就好了。三档、四档，那五档比较特别，五档要这样过来。五档、六档，还不错啊，没有那么难打，只是你这样比较困难。